怎么家里没人啊？小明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再拨。 小洛洛，你还有脸问？你说，作为一个刚刚上岗、急待表现、望穿秋水、等待上垒的试用期男友，哎，却整天见不到自己女友，你觉得合适吗？少废话，他们俩人在哪？啊，我刚把瑶瑶从工作室抢出来，可怜，她被你那个疯狂寻找灵感的女朋友折磨的都瘦了。你真该管管了，小洛洛。 到底怎么样能区别于流行，又自带流行趋势呢？啊！谁啊？谁啊？ 点外卖了吗？我怎么不记得？灵感诞生于电光火石的偶然，今晚星光很美，不如来天台看看，有点意思啊。 你怎么来了？山不来救我，我只能来救山了。不，你做的。只许你饿着我，就不准我自己做了。对不起啊，我忙忘了，我一会儿就定闹钟。绝对没有下一次。来，尝尝。啊。你吃。 嗯，有点悬了。顾明子，咱俩能不能商量一下？你知道自己有秒人的魅力，能不能不要总搞偷袭？如果你以后经常忘你吃饭的话，那我天天照顾你。 别把自己逼太紧了，灵感不是逼出来的，是自己内心对周围真实的投射。设计师就是用自己的方式，把身边最美好的东西传递给大家。安若，谢谢你。是啊。 我为什么放着最美的风景不画，要去画别的呢？左思成喜欢叶未眠，我喜欢你。对不起。 小鼻涕虫长大了，嘿。